非得吃了你，我不能留你了。我外号叫法海，我小妖精，我打我喊你这，你敢答应吗？你不白龙马怎么变法海了呢？我啥都能变。哪像法海呀？法海搁那儿坐着呢。我啥都能变。法海都没收我呢，你白龙马来收我来了。我是来找一个我能收了的。再说了，你白龙马，你不说来找妖精收你吗？我这不搁这儿等你呢吗？你今儿都来着了，你把我灭了，我还咋收你了？我把你收了。那个妖精，我答应，我喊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小妖精，不敢答应。太子，咋的了？收人不都这么收吗？哎呀，你们这玩的都挺开心呐，这是哪出跟哪出啊？一下从《西游记》窜到什么新白娘子传奇了，是不是？是的，《白蛇传》都出来了。对呀，对呀。